主持建贤法师，还有2位发表老师，以及诸位法师大德、居士学者，菩萨们，大家阿弥陀佛。我这篇文字呢，在我们的这本书论文集里面的137页，请诸位呢，如果方便的话，请您打开。那因为时间很可贵，我就精简说，这一篇叫做《归乡路回如来家》。我先说明一下，这一篇呢有3大特色。第一个是理念依据，很明确的释迦牟尼的圣贤教育的理念依据。第二呢是个案实例。那当然也许诸位会觉得，因为我们前面整个讲次了，整天的这个行程都是现代的，那我都回避现代的个案。不是这个为什么？因为所以回避现代的个案呢，是因为有些呢人还活着，还有人格的深处比较幽隐。用过去的古代的典籍的个案的话呢，这个如果说比较安心使用，那这些个案实例做佐证。第3个呢是用通俗的譬喻比拟，就是什么叫做圣义谛，什么叫做体，什么叫做空，那我就用一些通俗的譬喻来做比拟说明。好，那请诸位呢，请您看一下，这篇叫做《归乡路回如来家》。归乡路到底是什么？当然就是回家的路。那到底要回什么家？就是回真正的家。真正的家呢，到底是什么？就是释迦牟尼的圣贤教育，大家都一起成佛了。但是呢，除了一些有濒死经验的人，他这一生或许会经验1次以上的死亡的体会，否则的话呢，多数者都是属于只有1次的死亡经验。好，那释迦牟尼当初呢会提出这么好的圣贤教育，是因为他见于自己，就是他游了4城，他一个很尊贵的、很富裕的，可以说是人间富贵荣华的一位呢储君王子。周游了4城之后呢，看到了生老病死，看别人想自己，这叫做见以自己。那诸位在荧幕上面看到的是，我在文字里面呢直接摘取，就是在139页，诸位请您看139页的中间，见以自己就入盘家，就是看着其他人的生命经验来呢思维一下自己要怎么走，自己的生涯规划，就入盘家。这个回哪个家呢？是三途恶道，还是人间善道，还是有更好的选择，叫做如来家，叫就入还家。那当然，我们要选择的是释迦如来所告诉我们的圣贤教育的这一条圣贤道路，直接返回到我们的如来家，安和团圆。好，那这个部分，诸位请您看，我在这篇文字里面呢，其实就是用了3个词。就是诸位，请您看请您诸位打开140页。140页的地方，第一段小前言：生者见生，智者见智。孩子看一棵树，只是一个物体，经过成人的辅导教育之后呢，他知道这个是什么树，是草本还是木本。好，同样的道理，我们今天也是一样，透过呢释迦如来的成长的经历、成长的眼光，我的理念依据呢就是平等真理。还有呢，品格伦理。那平等真理跟品格伦理呢，它有什么好处？正向能量。诸位，请您打开140页的地方。那这个140页呢，这里平等真理又分为世俗谛，还有呢圣义谛。今天整个论文的这个发表的内容里面呢，有好几位这个作者他也提到了世俗谛跟圣义谛。这边呢，请诸位看一下142页，142。释迦如来教育小结语的地方，请您看142页的内文倒数第4行，就是有一个标的相同，观察多元，请问看到吗？释迦如来的教育呢，我把它画成一个金字塔形了，在143页的这个塔，这个塔金字塔。实际上呢，释迦如来的教育是呢，
从端正法、正法要到增上法，也就是呢是具体细腻，而且呢是见次而行的。那这边呢我用了什么叫做平等真理？诸位请您看一下，我把这整个金字塔143页的地方，建筑材料譬喻为圣义地，就是本体建筑材料；层次造型譬喻为世俗地，就是作用。这个金字塔呢可以表达一种教学方法，也可以表达呢人物层次。下面有师长跟弟子的部分。好，那至于圣义地跟世俗地到底之间的关系是如何，我用了一个譬喻在下面这个表格：水和波，波浪的变化呢，风情万种。可是水的水体呢，就是只有一个。那水体譬喻为圣义地。空性等等各方面都可以。那波浪的变化呢，就譬喻为现象的因缘业果，很多很多。那这里头呢，我也都除了这个理念的部分，我们有用个案实例的来佐证。其他的接下来，就是我为什么要先用呢？理念根据，就是我们要看自己的生命遭遇。诸位，每一个人呢都有生跟死，每一个生命都有生跟死的一个必然过程。要让自己活得精彩，要让自己往生得美好，由自己决定。那也许有人说呢，这真的吗？可以自己决定，由自己来选择。那一般人呢会把这个临终关怀放得很重要，但是我个人呢受到世尊的影响，我有些体会。与其呢在那边等候被别人关怀，被别人的临终来关怀，要把所有的胜算操纵在自己的手上，我生前就做好准备。请问诸位同意吗？生前做准备，那怎么准备？宗林只能因我学语，因为呢，谁都已经说好了，释迦如来，他的圣贤教育呢，都已经帮我们铺排得很好了。也就是呢，我在文字里面的金字塔，金字塔整个的次第，观机斗教，应机说法。早上我们提到天台啦、花颜啦、唯识啦，您喜欢吃淡的就有淡的口味好味，您喜欢吃咸的就有咸的呢好味，就这样的意思，以此类推。所以金字塔的这个教育可深可浅，可因应的各种生命的实际。好，这是理念的依据。再来呢，我们来谈第3个子题归乡路了。归乡路就是谈到了说每一个生命一定会有呢这个舍报命中的那么一天。好，那再补充一下这个真实。今天有好几位呢这个教授了或者学者呢在讨论什么是真实的。我也在我的这篇文字里面呢提到了真实，整理出8种真实。它不是相对性的真理，它是绝对性的，是真实性的，是存在的，是绝对的，是唯一、平等、和合，而且是周遍永恒，贯通30十方的。好，这是金字塔。诸位您可以呢开卷有益，细心的阅读，不是阅读宗林的成长体会，而是阅读呢释迦如来的圣贤教育，我们呢救度还家的一个最好的方法。好来，那这里提到了要谈归乡路，回家的路，谈到了我这边整理一个最简要的，所有的生命呢动物往生的原因林林总总，概分为3大类：寿终正寝，就是寿命终点；第2呢是病故，生病了；第3呢是横死。所有的死亡就是这3大原因，诸位同意吗？好，谢谢诸位。来，那既然是如此，所以呢，那我把呢整个的死亡的结果，那死亡的结果我在边呢也提出一个很欢喜的、很庆悦的就是呢整个的华人的社会现在已经接受了佛教的一个名相，叫做往生。我发现呢现在我们这个学术的因素或者是什么我们把佛法呢的名相的一个词汇都在套世间人的语汇来用。那反而呢，我们身为一位佛弟子，一个使命天职，就是把世间人的概念呢，用佛法来怎么样来用，这叫做世间佛法化，而不是佛法世俗化了。好，所以呢，我这边整理了145页，诸位请您看，所有的往生的结果，往生的结果呢，我整理出几个，第一个是涅槃，是针对圣贤的生命。他们心知肚明的146页，146的上面算来第4，就是第2段。
涅槃呢是仁者心知肚明的内证境界，心地风光。好，这是涅槃，也是呢，我身为一位出家的佛弟子要朝向的目标，也是我们的真正要回如来家的一个终极取向。好，再来呢，降低层次叫善终的147页，善终呢就是可以寿终正寝，属于是好的。但是在这里呢，我也提出来了，善终很多人忽略了，诸位请看147页的善终的第二行。有部分的人一般人会忽略病故跟横死，认为病故和横死呢绝对不是善终，请问对吧？但是，我从这个师尊的教育，还有呢个案实例，我也做了我做了几个举证的个案实例。那因为用古代的文献的，我说我比较安心或是呢已经做古的这些呢，中华的古人秦始皇等等那些人我会比较安心那秦始皇我把它列在恶报里面好，那善终的部分呢，就是其实病故跟恨死不是我们肉眼所见的，这叫做呢恶报，不一定不尽然，因为呢因果贯穿通三世。好，接着呢，另外一种第三种呢，往生的结果叫做恶报我也举了一些呢个案实例的。再来第四种往生的结果叫中有。那什么叫中有呢？请诸位看149页的地方，149页的内文第4行，中有好多种个案好多种解释，我只简洁的向诸位报告两期生命的中间。诸位请看150页的这个图，150页。这个死有呢，就是舍报命中的那一念；本有呢，就是投胎感报的时候我在内文里面都有写，所以请诸位安心那中有呢，就是死亡之后，这边是电脑跑掉了是软体跑掉了，这是虚线的，就整个中有。介于呢舍报命中到下一期生命的这个中间这一段的生命的形态，这叫做中有。那我也把它列入呢往生的结果。所以诸位请看第150页的这个往生结果，我把这呢涅槃、善终、恶报，还有呢中有，这边要改个字，我统一都用中有了，请大家原谅。就把它整理成这个表格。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既然呢有往生的结果，那往生的时候到底会发生哪一些事儿？那在临终的情境，我这里的临终情境呢，包含了学术界的3个死亡期：濒临死亡期、临床死亡期跟生物学的死亡期，全部都